于天于大哥，于大哥，于大哥唱腔唱什么？于大哥，我已经听你模仿啊，对吧？你拢看你看我咧唱歌吼，这我冇捌听过啊，跟我关心呢。于大哥已经听唱，为什么？我大概有当未了解，于大哥到底是我是安怎模仿在进口？我先为什么这条我先讲一遍我自己个人的唱法 ，OK。第二遍我再用于大哥的唱法，这样才可以比较啊。有啥物都位也无讲，我想要属于大哥甜甜的关系。你是歌星，后边一定是你 ending。你那还奇怪，前面是讲女孩是要男生来表达，但是呢，是 ending 要你来唱。但是女孩本身就是在诉求女孩的可爱伟大啊，所以男生唱啊，不是男生只能在旁边恭维。那你蛮奇怪的。哎，小姐，你会讲西归不？你不会唱哟啊！我们在这边跟大家恭贺七年行大运啊！我唱了。好好。女。歌是真歹听，我连这个你讲一下。舞裙爱叫伊先蹲起来，大家拢徛咧，哎，丢筋啊！不歹势。女孩，来宾掌声鼓励鼓励。这种歌词哈，怎么会？这个男生唱，他唱的还习惯。谢谢，麻烦今天来欢迎这位呢，是我内心的永远的青春偶像巨星杨凡。已经装满了爱。谢谢谢谢谢谢哦，
下。哎呦呦哇，顺哥顺哥，哎呀，爱玲爱玲，哎呦呀，批评你的歌吼，好批评啊，真好势啊，真好势哦。是啊是啊，你家己唱敢袂奇怪？好，我咧感觉真恶心的感觉。无啦，那有更恶心啦。哎呦，其实呢，凡哥呢一直是我心目中一个偶像。哎呦，其实他，你看，尽量讲嘿，唱唱歌、跳舞，哎呀。主持是地脚地脚，在想呀，你看看，多才多艺，这几年来拢摆这支的，不啦，够在模仿啊，模仿的。哎，不过恭喜在哦，就这几年这一阵子啊，对，你真的唱歌有比较认真进步。不是有一段时间，咱拢是咧主持节目，对啊，主持就会忘记。主持节目你做久，你就无法度去做歌星啊。哦，上主要就是讲我恁两个皮怎啊捧起来这样啊，对，会影响那口腔的共鸣。现在呢？是的，哎呀，你们看，我是告了，以前千万不能告哟。凡哥呢，其实呢，过去到现在累积了很长的表演的经验，内容之丰富之多元化，没有什么不会的啦。对对对，艺术我没看过去以前的物件。你哥在做引导的呢？哥在，真的。今麦嘛，现在也是有他的味道。啊，咱来看麦啦，看你哥在我引导。大家参考一下。喂。冰冷的街口，美梦化梦已成空。哎呦！我想抛开一切烦忧和哀愁，愿你那份爱的迷惑。来，歌词飞啊！我发现以前的节目很精彩哎，对啊，而且那个场面比现在大十倍。对呀，对呀，为什么？以前在台视做节目就这样子，每一个综艺节目都是非常大型的，嗯，而且你看那个布景、道具啊、人员，每一个都是 cast 很强，好好看哦。啊，不是这样哦，不是说他有出歌单，他才叫优秀。他以前呢，他们在军中的时候，刚好几大巨头都在他们的那个海军陆战队里面做兵的时阵，胡瓜瓜哥、啊、瓜哥，还有李茂山、黄仲坤，也是大家拢到底。有一首歌哦，是当时呢所有军中的这些长官们呢都会点的一首歌。哎，系啊。这条歌无唱就怕算了。买下去后呢，这个 Michael Jackson 就提美国唱 ，Black and White， 算翻那个翻唱。你咧讲这蓝与黑这条歌，是。我当初我就是要做兵，我剩到七天我就要退伍。哎，我要退伍进前，拄好都在金门的晴天厅表演。嗯，还算表演唱这条歌，当时就真的得到很多的鼓励跟掌声。不过你唱这个歌真的很好听。我想到变了这年纪来唱歌呢，是是，为什么有观众朋友了讲，咱这主持的其实嘛足好唱歌的。当然当然，对啊，蓝与黑，来。呀啦，蓝是光明的色彩，代表了自由仁爱。当太阳照亮大地，你看见了蓝蓝的青天碧海。黑是阴暗的妖氛，代表了堕落沉沦。当夜幕笼罩宇宙，你相信那黑黑的深渊陷阱。这是个什么时代？这是个什么社会？为什么给了我们爱，还要给？
流出更多的血和汗，要把那黑的粉碎。一个人一生中恋爱一次是最幸福的，而我一生中却比别人只多了一次。这是个什么时代？这是个什么社会？为什么给了我们爱，还要给我们黑？感情出人的珍贵，不要被黑暗迷醉，流出更多的血。就问一下哦，拄只个口白，弹跟咱的歌词蓝雨黑跟关系？哦，这个完全是有达到关系。那这个蓝雨黑有一本书，它上面的封面就这样写的哦，一个人一生中恋爱一次是最幸福，最幸福。这个男主角一生中比别人只多了一次，就是说他并不是第一次，他是第二次，所以他有点遗憾啊。那每次我以前在做秀的时候，我也经常唱这首歌。我每次讲到中间讲说，我一生中恋爱只多了一次，比别人只多了一次。好，那边还观众拢个俩讲啊呢。哦，好了好了，多了100多次，好啊。哇塞！但是那种哦，那种深情专注，是我从来没看过的。真的哈、哦。我讲到于天于大哥，于大哥、哦，于大哥唱腔唱什么？于大哥，我以前常咧模仿啊，对吧？你拢看咧看我咧唱歌哈。是我冇捌听过啊，跟我关心呢。于大哥以前常唱，为什么？我大概有当未了解，于大哥到底是我是安怎模仿在进口？我先为什么记得我先讲一遍我自己个人的唱法 ，OK。第二遍我再用于大哥的唱法，这样才可以比较啊。你再看有啥物都有也无同，我想要属于大哥甜甜的原因。我来欣赏一下 ，OK。为什么？哎，多谢。
想你，想你太急，全部代言，我是粗心的尤里。对，你卖生气，真可怕！你点回来了，卫生纸。哦，那有没有枪械先？是是，我是感觉讲哦，这凡哥来唱歌时候，都类似那种神明附身。哎呦，你够高兴。他开始就转喽，对他那只要那个声音出去呢，就是开始呢台北唱完的拢成变色龙先。好恶心，我都别唱歌，对不对？无啦。其实凡哥呢，个人呢填词作曲的能力真正非常好。我这搞哦，真经啊！像那个什么李茂山也唱过我写的歌啊，哪个歌？还有那个巫启贤啊，真的啊，对啊。我有写过一条歌，这条歌吼，以前呢这条歌是一条日本歌了，但我刚刚这条日本歌未歹听。哎，别个我想我填词比国语的嘛。啊，这一张专辑后来我才发觉讲啊，这条歌竟然红英红敖唱。哦。哦红英宏是唱台语的，是，伊个歌名叫《多情的男儿》啊。哎呦，啊，国语也是我的知音难寻。日本歌叫《所有美丽不露丝》。不露丝，哇，好不好？归期安尼吼，三个版本一起唱。我要谢谢你们今天给我这次机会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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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其实这条歌我听过一唱，就听。是啊是啊。来来，欣赏这首好听的歌曲。哎，《多情的男儿》。将你放袂记，怎样珠泪滴？孤一个站在过路边，行来又行去，明知对我无情意，怎样无来思念？
涙。